大家好，我是站长，今天给大家带来沉浸式切水晶食材 ASMR 4大 AI 工具效果对比，一步步教你做提示词加流程。2025新规下哪些新的副业玩法？每天7点深度解析，一定要关注。本期我们看一下本期主要的目录啊，主要是我们首先看一下爆款案例的展示，然后是爆款原因分析啊，还有提示词模板以及示例。第4呢，也就是今天的主题，4种工具实测的比对。首先我们可以看一下爆款案例展示。如果我们去搜啊 AI 切3个字啊，就会出现AI 切的各种东西，水果啊、食材啊，只是最基础的。现在啊，牛哥还看到已经有人开始切9大行星了，真的不得不让人佩服这些人的脑洞。然后呢，这类视频啊，之前啊，牛哥去拆解的时候也说了，这类视频流量超级好，随随便便啊都是很多的点赞。我们来感受一下这种视频啊。怎么样？是不是极度舒适啊？超级解压！看完以后有没有下面表情包这种感觉啊？研究这种玩法之前啊，我想先问个问题啊，有多少朋友啊知道 ASMR 是什么意思的？我相信啊，有一大堆人可能不知道。我们这里啊，先来一个简单的知识科普吧。ASMR 的概念啊 ，ASMR 其实啊就是自发性啊知觉经络反应的英文缩写。简单来说呢，它是一种由视觉、听觉、触觉等感官刺激引发的身体反应，典型表现为头皮发麻、后背舒痒或者是全身放松的舒适感，类似啊颅内按摩。比如啊掏耳朵时候的沙声、雨声啊耳语声，或是之前提到的玻璃切割的音效，都可能触发这种反应。这类刺激啊能让人快速的平静下来，甚至啊产生愉悦感，因此啊常被用作减压助眠的手段，也是很多解压短视频的核心爽点来源。然后这类视频啊能爆火其实也很正常，毕竟修驴蹄子的都能那么多。详细来说呢，爆火的背景啊肯定就是现代生活节奏快、压力大，人们啊急速快速放松的出口。而 AI 啊切玻璃水果视频啊，凭借听觉加上视觉的双重解压属性精准击中了人们的需求。原因的话可以归结为以下4点。原因一呢就是用色彩和光线给眼睛强喂多巴胺。AI 模拟则是物体、水晶玻璃等，效果非凡，画面高清、光切、反色，折射细节逼真，超越现实，透明质感搭配绚烂色彩构成视觉的生艳。第2个原因呢就是深化交融，极乐舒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视频中切割时刀片与这个物体摩擦产生多样的声音，物体变形后呢延伸出悦耳声响，声音与画面融合为这个大脑与小脑带来舒缓的按摩，营造独特感官享受。原3呢就是对于切什么的好奇，常见材料切割兴趣消退，人们转向新奇的物品，化妆品小纸瓶呢，好奇心延伸至更离谱的印象，反映探索的本能但也引发了对极端行为的担忧。原4呢就是对于切割之后是什么样子好奇，就是这个切割动作蕴含破坏美感，破坏后画面成为爽点，加入不同的画面或是形态营造奇幻景象，满足好奇，解除想象力束缚，释放人性欲望。就比如这个切草莓、水晶草莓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好奇切了之后它会不会碎掉或者什么的，就是引发人们的一个好奇心。然后我这里提供一个提示词的模板及模板后的示例就是超现实的4K 特写镜头，展示某某工具在某某位置的切一个某某的某某，就是什么颜色的什么材质，然后什么工具在进行什么循环动作，每一片被切压后纷纷倒下，而刀子则快速移向下一刀，这个什么物体的内部同样有什么材质制成。然后我这里也写一个示例就是我们等一下要用到的提示词，就是超现实的4K 特写镜头，展示一把刀在木质砧板上切割一颗红色玻璃制成的草莓，刀子多次切割，每一片被切压后纷纷倒下，而刀子则快速移向下一刀，水果的内部同样是玻璃材质。
然后进入我们本期教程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4种工具实测的比对。首先呢，牛哥这里啊，方法一用了鱼友3。注意啊，这种生成模式啊需要技巧打开，而且啊它的积分相对来说比较昂贵，但是效果呢，我认为是从AI 生成后的效果来说，确实是最好的，而且生成步骤也比较简单，傻不实是操作5步就可以搞定。首先啊，我们打开整美奶，然后对话框输入刚才提示词，这个模型啊选择 2.5 Pro， 点击使用鱼友3生成，然后等待生成，下载保存就可以了。开头刚才那个我展示的那个案例啊，就是用鱼友3生成的，我们来再感受一下它的。然后是方法2，也就是第2个工具积梦 AI 啊，大家可以直接就是把那个刚才我说的提示词啊，粘贴进来生成视频。不过啊，个人建议啊，还是先生成手真的图片，然后再去生成视频，这样效果会好一些。如果是用这个提示词，我们是直接去生成图片的话，可能啊会需要多日抽卡。如果是先生成图片的话，还是效果会后面生成视频啊，效果还是会好的。首先啊，我们需要把刚才这个提示词拆分一下，就是首先是纹身图的视频，提示词超现实的4K 特写镜头，展着一把刀，这是个切割，然后刀放在上面，正准备往下切，然后手真的视频，图片提示词给到它，然后给到我们图片，选择我们相中的一张图片就可以了，然后是用这张图片啊去投成视频，也就是后半段的那个提示词，我们给到它。然后添加 AI 音效的时候啊，我们可以啊生成视频以后啊，这个关键来了，其实这个地方就有一个 AI 音效，我们可以啊直接在这个地方添加音效，然后点击啊就可以为我们啊匹配3段音效，我们挑一个感觉3段里面最好的，来看一下效果啊。感觉吧也还行，但整体的画面以及这个音效，能达到 ASMR 那种体验的，跟鱼友3的效果来比的话，确实还有些差距。如果想要更好的效果的话，有条件同学也可以选择这个视频模型生成模型，选择 3.0 Pro， 那效果要好很多。然后是第3个工具，也是方法3，我们使用可令 AI， 同样的，我们也先搞一个纹身图，就是前半段提示词，这种都是需要抽卡的。你像可怜金梦豆宝3个平台水平，经过我测下来的话，感觉半斤8两吧。然后呢，我们继续然后呢，我们选一张自己喜欢的，然后点击去生成视频。这里一定要把这个音效打开，就是同时生成视频音效。它会根据我们这个视频，去生成对应的音效。好，我们来看一下可令 AI 生成的效果。效果的话，只能说也还可以。我们继续用第4个工具，也就是剪映。纹身图、图生视频很多工具都可以搞，就像我刚才说的这几个。然后呢，这种赛道核心可能同学们也看到了，音效占了很大的比重。不然的话，你是达到不了那种 ASMR 那种体验的。而剪映里面呢，也是可以配音效的。我们来看一下用剪映配的音效我这个纹身图、图生视频是用的上面的 AI 工具生成的，可能有同学已经看到了，和它是一样的。就是刚才我用那个记梦生成的，然后把音效去掉，从剪映里用剪映的音效去配，大家看一下效果。大家也看到了，我们本期视频总结一下。首先声明我们完全没有踩低或者是捧高任何一个工具的想法，完全是从 AI 生成后的效果平心而论。总体来说目前
虽然目前啊国内的几个 AI 工具啊还比不上啊 Veo 3，但是作为平替吧还不错。我们多抽几次卡也能搞到很 OK 的视频。在此啊也祝愿我们国内的 AI 工具啊做得越来越好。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再见。